喂，听得到吗？听得到吗？见到见到。然后你等我一下啊，我去装个水。好。喂喂喂，喂喂喂喂喂，五三页。喂喂喂，喂，有人在吗？喂。嗨，喂，啊，我听到你了。好，我们上次讲到这个定理，这个定理，我们上次然后这个，然后你可以导出这个，你这个的话你就可以导出，但是这个只是你要导出最后一步的那个的预先步骤而已，所以一至九，哦，这个有任何问题吗？没有吗？这这个个还记得上次的东西，但没关，但忘记细节，但结果记得。这个就是，首先你 F 是什么？大 F 是什么？大 F 是那个，是 potential，不是啊，就是那个 velocity field，但是是 complex 的，所以它定义是 U 减 IV 哦。那为什么要写成 U 哇！减 IV？可能是只会好看一点哦。所以说会跟你那个真正的 vector，就是你真正的速度。
是 U 加 IV 嘛，它变成 U 加 IV， 所以它是怎么样？它是做了一个翻转，做了一个沿着 X 轴 的翻转。哎，然后我等一下可能会讲的就是，然后那个繁衍 inversion， 它其实会把角翻成两倍，所以实际上你要先做繁衍，然后再做一个翻转，你才能得到一个真正薄角，不然你会得到一个负的角，负的角好像叫什么近似薄角，角度的方向不一样吗？哦，对对对，就是假装你原本是这样的角，就从这个转过去，你可能要经过一个变换之后，它角变成相反的，像这样。哦，好 ，OK。繁衍的话，通常有可能会变成这样，但是所以说你还要再做一个翻转把它转上去。那所以说在写复数函数的话，这应该就是普通的导数，但是普通的导数它是不是它是繁衍嘛？它是把 r 乘以 e i theta 嘛，变成 r 分之一，然后再乘以e的负 i theta， 这个好像就已经把 z 变成 z bar， 可是诶。理论上我们之前已经证明过了，这一定是薄角，就是如果写成这个形式的话，一定是薄角的。所以说这个东西其实它是做了两个步骤，对不对？它是先把你的角变成负的，然后再做繁衍，所以它其实是做了两次之后才做薄角，才变成 z 分之一。但是如果只做薄角的话，就会造成角变负的，那所以说你这个会让角变负。曲霸也会让角变负的，没错吧？很明显吧？曲霸会让你的角两个东西的加角变负，所以负负得正，这两个加合成才会让你的角变成正的。哦，那，这个暂时没有要讲，等一下讲。那好，我们已经导出了结果。好，那我们来导那个这个 Kutajukowski 结果。那我记得蓝道里面也有，但是他不是用这个方法导，我可以找一下。我先把蓝道打开。哇，师弟，你的标签真的很屌哎、欸！就是哦，因为我事先分类好了，可是我电脑呢，你好像现在又跑不出来 ，why？ 好，反正我就先把结果插在这边好了。F 等于负的 I O 除以二，然后乘以。吧，这个是沿着你的那个边界，所以我们把它写作这样。哎，常用的符号就是 partial b 代表 b 的边界，然后这个是 dz 是什么意思？是沿着那个环量的那个积分，所以你就随便找一个 f。那这个 f 怎么来？这个 f 怎么来 ？f 通常就是你取一个复变函数嘛，那你就得到 f 等于 怎么说？你要得到一个 potential 函数，所以。会变成这样。好，那你把这个东西取这个，它就变成 u 加 i， 然后再取吧。这个，哎，这怎么说？这个是你的那个，你的那个梯度，但是所以说你要把它翻译成那个复变的，所以，哎，这个符号其实不是很好，除非你把这个东西定义为这个东西。定义为 partial。没有，我在听一个人讲那个。哦，这样。哦，除非你把这个东西定义为这个，那它不会自然的，不然它不会变成这个。哦、然后你把这个东西再取吧，它就变成这个。哎，变成这个是花写的 f。嗯。哎，哦、啊，你写超丑。左边的那个是草写的，就是大写的 f。所以我们要导就是这个定理，然后我们现在就用我们要导的是这个一至十，那我们先看一下一至十的结果好了。他说他的总受到的总力是哪里？是 n 这个方向 ，n 是什么 ？normal 就是如果你那个你的流场趋近于无穷的时候，你的流场趋近于无穷的时候，它是变成 u 这个方向，嗯，变成 u 这个方向。然后呢，你 n 的方向就是垂直于这个 u 的方向，你现在是二维嘛，所以垂直的方向只会有一个，嗯，那至于它的方向是哪一个地方？哎，你可以想见它是垂直于 u， 可是 u 是就是有很多 u 是没有 u 是你那个整个流场都会变嘛，在整个空间会变，但是在趋近于无穷远的时候会趋近于 u 的速度，嗯，这个就是 u 的意义。所以不是说我的意思是说那个
那个垂直有很多个、啊，垂直哦，你说可以往上也可以往下哦。现在在二维空间哦，所以说你只会有两个 哦。现在二维空间，嗯，然后你如果有两个的话，三维空间它不止不会有升力，不会有也不会有脱曳力，既不会有那个摩擦力。欸、如果你只考虑 potential force 的话，既不会有往 u 这个方向的力，也不会有往 n 这个方向的力。但是二维的话会有一个真理，懂吗？那、欸、你现在是要解释那个、欸、就是那个为什么会有一个真理呢？对啊对啊，但是这个只在二维有用，三维连真理都没有，这样可以吗？对啊，那我们一般的那个飞机的那个翅膀是算二维还是三维？算三维吧。它如果沿着某个地方像一个柱子的话，那你基本上可以近视为二维。可是我要说的是，即使这样，对啊，它可以算作三维。可是在，在你说圆柱嘛，圆柱如果它很长的话，对啊，圆柱啊，圆柱这样子也会有嘛，圆柱然后就是，哎、欸，对啊，就这个圆柱会，就你这确实是这样，就是说理论上用数学上了，但是我没有完美的证明哦，我还没有证明了，但是。理论上，你只要是三维的东西，通通不会有升力，也不会有，就不会有任何力啦。哈？那这样子，飞机到底怎么飞的？你这样讲，答案是因为我没有考虑摩擦那个粘性哦。只要没有考虑粘性，就会非常偏离现实，以至于我们什么力都没有。嗯，好吧，这个就是所谓的 D'Alembert paradox 哦。哦，那就是为了这个才产生那个边界层的理论去做这件事情。哦、比如说，如果一个理想流体是不可能给那个东西任何力，但是，哎，兰道之前那个人他某一章有一个证明，但是我有点不太确定他跟这边的证明是不是同一个证明、哦、但是他有陈述，我等一下把陈述给你看一下就好了。好，那现在呢？现在我们把 F 用那个 Lorentz series 把它展开，变这样，然后你就用 Cauchy theory、哦、就是绕一圈会等于二派 I， 哎，这是不是写错了？二派 I。哦，他说你那个，诶，你的 Cauchy theory 是怎么样？假设你那个 Lorentz series， 虽然我这边不是严谨的证明，只是给你一个 remind， 反正首先你这、就是、A 0到 A 1之类的，这些都是复数、哦、加上去啊。那前面的东西，如果你没有这个东西的话，没有那个 z 在楼下的话，那它就是解析的。解析的话绕一圈积起来就是零，所以无论如何你。一定要有这个项，那更高的 pole 都会绕一圈，环量积分都会是零，所以我们先把它记起来。我们只要记这个家伙就好了，这个家伙。这样可以吗？然后 R 现在是固定的，所以你可以拿出来。然后 Z 的话也是 ，Z 就等于 RIT 因为你是沿着那个球。哦，虽然我你要怎么证明说它不依赖于你那个？不依赖于你那个路径，那你就先确定它是一个球，你先这样绕吧。然后你这样绕的话，中间这边会取消掉，然后你这样子包过来，然后这个是反过来，所以两个会抵消掉，所以说这个正的去积会跟这个去抵消掉，这样可以吗？这个两个如果都顺时针的话，他们会抵消掉，但是如果你这样的话就是负时针，所以你先这样回，然后再出去，然后再回来。这样就等于外圈环量减掉内圈环量，那它会永远会等于零，因为你把那个 pole 包出去了、哦、pole 在这个里面，可是你这样的话就等于把那个 pole 弄到外面去了，一个内部变成这一块，嗯，所以这一圈会等于零，所以外圈跟内圈它是你那个沿着 pole 积分的那个环量是不依赖于你那个什么的路径的形状、哦、所以我们就用圆形就够。好，那你现在就把 d 等于R 乘以 I EIT 它带进去，那它就变成，首先，哎，这个底拿出来，它只会掉 I 地塔嘛，然后底地塔会跑出来，所以会变成 I 底地塔，然后 Z 就留着嘛，然后同理 Z 跟 Z 就消掉，所以就变成这样，那就变成二派 I， 那你就把二派 I， 这叫什么 Cauchy 对 Cauchy 第二轮嘛，那你现在就把这个二派 I 除掉，那就变成 A one。所以这个就 Cauchy theory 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把它展开。哦，这个不是证明哦，这个只是 show you this is natural。证明还是用 Green theory。那 Fz 会等于这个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求 A1 嘛。可是 A1 要求 A1 干嘛呢？A0 等于 U 减 IV 哦，因为 U 是
无限远的那个距离，所以在无限远的时候，在后面这一串都会死。后面这一串 OK， 对，好，所以剩下 A 零。那 A 零的话 ，A 是什么 ？U 是无限远的，但是你现在是 vector potential 哦，所以说只有 U 是 A。他说现在是一个负数，嗯，那 F 我们要先看一下 F 是在。U 跟 V 是实数吧 ？U 跟 V 是实数。哎，不是，你现在是 F 嘛？按 F 是 U 减 IV 是不是？看一下，缩小，这是小 F， 可是我们大 F， 大哎，这个是力哦，这是力，然后 F 是这个，然后我们看一下 F 的定义，应该 F 就是 U 减 IV 对。喂？啊？你还没回来啊？我还没回来，我下礼拜回来。对，哦，好，没事。我只是想说，如果你在的话，我们干脆直接那个现场比较快，就不用这样子转来转去。好，继续啊，继续。但是有书的话也不用写字。对，那你现在这个是F 减 IV 嘛，所以说两个都是实数嘛，所以你把 F 做展开，做展开，然后老师，那个这大 U 跟小 U 感觉不太一样啊。对，这个大 U 跟小 U， 他只说 A 0会变成 A， 对、啊，这是 A 0啊，这是 A 0的定义吧？对 ，A 0的定义就是 Z 在无穷远的时候。好，那么现在假设 U 只在 X 方向啊，哎，有等等，有人进来吗？好，那 A， 好，我们来想一下，他说 U 是在无穷远的那个速度啊，所以 A 0会等于 U 减 IV， 哎。那我觉得它可能是指 U 是指那个横方向的那个速度了，这样子才会是 U 加，这样可以吗？我们先不管 Y 方向了，就只管 X 方向。然后假设它是在 X 方向，所以这个至少 A 0的实部一定是 U。那 F 有 F 是一个负数，所以 A 0一定也是一个负数，因为当 Z 很远的时候，它也要趋近于负数。A 0等于 U 加 IV， 所以我们现在要扣去 zero， 可是我不确定它这边有写错。F 直接去做积分，绕一圈会等于二派 i， 那这边是不是少写一个 i？ 哎，想想，没有，我觉得没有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对啊，因为 A1 是那个 A1 可能是个负数 ，A1 可能是负数，可是对他没有说 A1 是不是一个负数，哎，我不确定他这边是印错的 A1, 还是 A1 可能是负的，可能有那个 i 啊，可能有负数。对啊，可是你不是本来就会有二派 i 跑出来吗？对啊，我们刚才导出来的那个 cos 就会有二派 i， 所以我觉得他可能少写了一个 i 哦。那我不知道，反正我们看哪一个结构是对的哦。a 1等于 gamma c 除以二派 i 哦，那所以 f d z 等于 gamma c， 然后他又说 gamma c 对，这边真的少印了一个 i。那 f d z 等于 f 是什么 u 减 i v 嘛，那 d z 是什么 d x 加 i d y 嘛，那你现在相乘，首先U dx， 然后减掉 I V dy， 哎，然后这个 I 和负 I 变成正的，所以变成这两个。那接着中间会不会消掉？U I U dy， 然后中间都是虚部嘛，虚部会不会消掉？看一下，V dx 等于 U dy， 这个是什么条件？这是大家边界的时候的条件。V dx 等于 U dy， 因为它是什么 U 减 I V 嘛，这个是你的速度嘛，然后 U 除以在边界的那个地方的 dx 和 dy，这个 dy 它是要平行嘛，就是这个线，这个小小的切线跟这个 u 减 iv 是要平行，因为你不可能有这个任何 normal 方向的那个线，所以 u 除以 dx 要等于 vdy， 这样子，所以说 u dy 等于 vdx， 那所以中间这个地方就会消掉，因为这边有个负号，所以 vdx 等于 u dy。然后消掉就变成这个，好，变成这个之后呢，它就变成这个，然后变成伽马 c， 所以就可以把 a 1算出来 ，a 1算出来就变成伽马 c 左右派，然后我们现在算的是 f 平方嘛 ，f 平方 ，f 平方的话，你直接用 Lorentz series 去算，好，我们算一下 ，Lorentz series 的话 ，f 平方，暴力展开，首先对，暴力展开，首先第一项是这个嘛 ，a 0，然后第二项是，对。然后第二项是加起来等于一，所以是 2a 两倍的这个，然后除以一个 z， 然后涨到两项就好了，这个，然后加上两倍的，我听人家讲，
没有。哦，这样可以吧 ？OK 啊，这个我知道啊，这个。然后你接下来就只要用到，应该只要用到第一项。首先，我们刚才算出来的总力是等于这个东西，然后我们现在要算这个东西，那算的是第几项呢？倒一次就是第一项，所以是这个2A0A1，2A0A1，所以诶，你乘起来的话就是2拍 I 乘以 2A0A1， 然后再取8，变成这一串。那现在我们要问的是，诶，首先2消掉，嗯，2消掉，然后拍 I A0A1， 诶，总之这一串是什么？这一串是他说会等于这个，那可能上面。哎，这个要用这个，然后你再要再除以2拍 i 吗？对，我说错了，你要乘以2拍 i， 对，就是这个。哦，所以说我们现在唯一的最后一步就是这个。哦，啊，为什么等于这个？哎，如果可以导出这个的话，是首先 a 0等于 u 减 iv。A 0等于 U 减 IV， 所以 A 0带入这个。那 A 1的话要怎么写 ？A 1它如果你现在不知道嘛？你现在不知道有没有 pole 吧？你想想看，什么时候会有 pole？ 什么时候会有 pole？ 嗯，自己等于0的时候会炸掉，就是代表有那个有洞啊。嗯，那如果自己那可是你那个自己等于0是在哪里？没有很认真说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你可以，你的钢体可能在这里。嗯，我的。钢体就是你的钢体哦，你的记忆，然后你的 pole 可能在这里，然后你可能沿着这个放进去做展开，哦，所以你的 pole 仍然有可能在这里。那如果你的 pole 在里面的话呢，那就等于没有 pole 哦。我记得有一些条件是关于 simply connectivity 的，就是很多条件，很多那个很多东西要在 simply connectivity 的才会成立。那我们之前有谈论过什么时候。那个 potential 什么时候这个等于零，代表说这个等于零，这个等于 phi 等于 v， 怎么说，就是环量等于零，那这个应该是 v 吧，对，好，那什么时候上面会 imply 下面，什么时候上面会引特性，忘记了，嗯。好，我们平常有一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就是平的嘛，都平的。平的话就是不会有任何的涡旋。嗯，那我们之前取了一个例子，就是这个，它如果有涡旋的话，那它就可以用它的 potential 就可以用一个 log 来表示。嗯， log 啊 ，log z， 所以它在零的地方会炸掉。所以如果它处处都没有动的话，它是不可能，它就可以引拍下面。但是它如果有动的话，就改变了整个空间的拓扑性质。它改变了拓扑性质，就没办法确定说它一定可以写成 potential flow 的形式。这个不行，因为它不是保守币。我们绕一圈会得到二拍，啊，会得到二拍乘以某个参数，然后这是四拍，然后三圈就六拍。所以上面要引拍下面，要你的空间的拓扑是单连通的才行，可以吗？虽然我们并没有证明。但是你西莫里后面第六章那个会有一些跟拓扑有关的东西，他没有讲很深了，但是理论上可以讲更深一点。哦，他只是在 appendix 里面有讲，然后他讲那个 xy model 的时候 ，xy model， xy model 就是二维，然后你可以取那个任意一个角度，它应该算是二维的 Heisenberg model，Heisenberg model 是三维的，然后就是每一个点都有一个粒子，都有一个场，哦，那个场是取整颗球上面的一个值，哦，这样是 Heisenberg model。那二维的话就变成，我不确定，二维应该是到底叫二维 Heisenberg model 还是叫 Heisenberg model， 我忘了。总之那个 model 就是它有很强的，还是那个 Toulis 那个就是那个拓扑相变，就是那个 Toulis T O U L E S S， 好，少拼一个字我不知道，那就是那个两个人的什么 Coase K T 相变。KT 下面你不用拓扑是没办法去理解的，虽然你可以做一些分析，统计力学上的分析，可是你真正要理解还是要靠套拓扑学。KT 下面，那这个这本书它故意不用太多拓扑，就是你终究还是要会的。这本书不是流体的？哦，我说错了，是尼西莫里故意不用那个拓扑的语言。尼西莫里是什么？哦，说我们那个，说我们念的那一本，相变那一本。哦，
好，那我们现在只要导出这个，就可以导出这个升机翼升的那个，就可以导出这个。欸，我们等一下再导好了。那我们看一下结果就好。Rho gamma c， gamma c 就是你的环量嘛，所以你的总力是正比余光量。再来 v 减 iu 是什么 ？v 减 iu 是垂直于你那个 f 的那个，你是 u 加 iv 嘛？那导过来就变成 v 加 iu， 然后其中一个加负号就变成 v 减 iu， 所以它是成90度，那是逆时针90度，所以说它最后你的就是正比于，就是你最后在二维的 potential flow， 你最后的力就是正比于环量，并且那个是跟你那个流本身那个流线的那个方向是纯垂直的，所以它有一个升力，才会有一个升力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证的就是这个东西。我记得我上次有导出来啊，2a0a1 就是 f 平方的第一项嘛，对不对？就是对，它只是这个地方才有用到 coefficient。好，那 2a0a1， 所以 a0 是什么 ？a1 又是什么呢？已经知道 a0 等于这个家伙了，可是我不知道 a1 是什么。尼西莫里，好可爱的。尼西莫里啊，就是下边那本啊，就是西森啊，西边的森林啊，西森。然后他好像叫什么西森秀人，你可以去查他照片，感觉长得蛮酷的。那这个 f 等于，我们现在唯一的问题就是 a one 是什么啦？他就没写 a one 是什么。如果你可以得出 a one 跟 v 减 iu 的关系，就可以知道了。好，我懂了，我有点懂了，因为你这个 a one 等于伽马 c 除以二派 i。哦，我懂了，我完全懂了。首先，你 a one 等于伽马 c 除以二派 i 嘛，所以它是一个虚数，对不对？然后你会发现这个地方最后一个式子，我现在花束点的这个式子，看到吗？这个式子，它有没有用到这个？没有，它没有用到这个，它只用到这个，然后直接 imply coefficient 这样子。然后你这个二派 i 会跟这个伽马 c 消掉。OK。OK， 二派 i 乘以 a one 就等于伽马 c， 就等于这个，所以我们只剩下 a 零。那 a 零是什么 ？a 零就是这个，就等于这个取霸，这个取霸就变成这个。好，那我们就证明完了。OK， 所以他说的什么？我们看他写什么 ？Nola， the force exerting on the body B by the flow is normal to the direction to the， 它跟流的方向是成垂直 ，proportional to the circulation。In any case。The body experiences no drag， 就是没有拉力，但是也就是说没有，就是你那个流，你那个小河往前流，结果你的柱子完全没有受到任何的拖引的那个往旁边的拖引力，反而它会受到一个升力，就是很奇怪。然后 contradiction with our intuition 而且也跟实验不符合，也就是代表二维的那个 potential flow 是离现实差很远。那三维的话，也许我们可以看一下后面，它后面有做一些评注。三维 ，the Lambert paradox in three dimensions。他说对稳定的不可压缩的potential flow around the obstacle in three dimensions with constant velocity u and infinity， not only can there be no drag， they can no lift， 甚至也没有升力。也就是说，你那个对周围的那个流体啊是视若无睹，一点力都没有。然后我记得懒道有一个证明，我不记得，我不知道周定有。对，有 drag force。这个不会就是那个懒道的课本？啊。是，有神秘人来找你。透明。神秘人。透明人。为什么会回音？啊？哇，真的、哦？有回音啊？现在好像没有了。刚才神秘人一出现就有回音。糟糕了，灵异现象。因为神秘人错，这个是懒道课本。对，那个我不记得，我这地方你可以直接，这地方我不会再导一次，但是因为我之前讲过了，然后你最后导出来，就他也有谈论达拉姆，有都是要讲。那他是用什么？他是用我是看相变，他看流体。哦，分工合作。没有，我接下来要看相变了。他接下来是我先吧。只是我那个，只是我有几个东西想讲。第一个是因次分析，就是你要怎么用因次分析去谈论那个。OK。
那个 Navier-Stokes 的雷诺数，还有什么其他一些数怎么出来？但因式分析其实是非常有用的东西，嗯，我会拿一些热力学性质，可是我可能也有可能改到那个古典力学再讲。然后另外一个是 Stokes theorem， 会 Stokes flow， 就是 Stokes flow， 它是把一个非线性的东西近似为一个线性的东西。那李伟之有讲过，可是我觉得他讲的好像有点太简略，就是他好像都没有认真去推导，但是他好像没有一步一步这样推。可是因为很难推啦，那我要先复习电磁学里面的磁场那个部分才能推出来。好，那这个达兰伯格的用朗道的方法，就是他先他把那个动量随着流体的变化，那简单来说你就拿一个线把那个球在水里拉，或者有一只鱼它沿着自己的一只在那边动，那它如果在一个没有完全粘性的那个流体里面呢，它这样动动动动动动动，那他会发现除了他自己给自己的力之外，他不会受到任何来自流体的力，这是可以根据计算你的 potential flow 他计算出来。可是他里面有一个小小的步骤我看不太懂，就是那个朗道有一个小小的步骤，就是他用到一个神奇 trick， 这个神奇 trick 就是你可以直接用积分去算，可是会算很久，就是这个 trick，我不记得，你记不记得周定一有没有讲这一单元的？有啊，周定一有讲这个。这个你说这边有一个神奇 trick， 哦，周丁有出一题作业，这好像就在讲这个，这个 trick 好像很神奇。那你传给我好了。啊，那你传给我好了，我有点不太懂它是神奇 trick 是干嘛。啊，我这个可以把这个鬼东西很快算出来。哦，你到时候传给我。好，那记忆就讲完了，因为剩下这个我没认真看它是怎么推导，然后我来讲一些电磁学的东西。好。那这个先不要关掉好了，好，然后等一下可以讲一下普瓦松克隆，它是在二维的时候你要怎么去求它的 Dirichlet problem， 就是边界值问题。可是哦，对，它一些例子很值得讲一下，但是我要回到大概59页吧，我们刚才倒了。这个就是达兰伯格 paradox， 在二维的时候，但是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边有一些是我们之前已经提过的，然后这是我们之前解过的二维圆柱所收到的流场，可以用这个 potential 来决定，但是你会想说，我们之前是用什么方法集结？我们之前是用那个，直接用那个变数分离法嘛，然后把它解出来，可是实际上其实有一个更强的公式，就是你随便先给一个 potential， 然后呢，然后你丢一个圆柱进去，把那个水排开，那你立刻就可以得到另外一个解。那这个解的形式是由一个名字很奇怪的人，好像叫什么米尔内·汤普森，我查一下，米尔内·汤普森，这个理论上也是。专属于流体力学的，这个理论上是在研究流体力学的时候发现的，但是理论上它还可以用在任何的，它还可以当成一个纯粹的复变的函数的定理，就是你如果丢一个圆柱进去，而且要满足那个 normal to the cylinder 的 flow 是零的话，那么你的新的 Capri's potential 就可以写成这个样子，那你会发现，注意这个是什么 ？a 平方除以 z 这是什么？是反演嘛？但是我们注意到之前那个反演是怎么样？反演它是会把那个角变成负的，所以你要加一个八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说，这件事情要怎么去理解？就是镜像法在流体力学里面的方法。好，我们现在看电磁学里面镜像法是怎么样？你这边有一个电荷正 Q。那你要在哪里放一个电荷？在这里吗？那要正 Q 还是负 Q？ 假如这个是完全导电的导理法，要在同样距离啊。要在同样距离的地方放一个多大的电荷？一样大、啊，那么简单的。是正 Q 吗？还是负 Q？ 负 Q 啊，负 Q， 是负的啦。负的，对，负的。因为你这边中间要是零、啊，对，中间那个地方要是零，对。好，那我现在弄一个类似的问题。首先，你现在一样有板子，
啊，现在有一个水平面好了，因为现在是二维问题。啊，这边有个 vortex， 那你现在在哪里放一个 vortex？ 就正对面啊，也是刚好对称的地方。然后要是 那为什么？为什么它边界条件是什么？边界条件是在这边的速度在这里。那我们之前做过了，不是吧？不是的、啊，是 normal 方向速度是零。对对 ，normal 方向是零。然后、我应该说 normal 要抵消掉了，所以如果他往这边转，上面那一个家伙往这边转，那下面这个家伙要往什么方向转？往反方向，顺时钟转，所以他往这个转，所以说他就这样。这样的话，他 normal 方向就会消掉，对不对？没错。所以讲到这边是，所以一个。Vortex 要用什么什么什么函数去表示？我们之前函数它可以用 log 去表示。那前面会加一些参数，那是我们不太重要。然后我们加一个参数好了 ，gamma， 这是二派，然后 z， 那它可以弄成实部跟虚部，但是只有有 pole 的那一个，有 pole 的那一个会，它就变成 log， 那是 x 加 y 嘛。所以你可以两个之中取一个去变成一个，这样不好，因为弄极坐标比较好。这样会变成 log r， 然后再加上那个 i t 塔加二派 i 嘛，然后二派 i， 因为我们到时候要把围掉，所以二派 i 其实二派 i 这个东西其实不重要，因为你会微分把它围掉，所以哪一个东西会有 pole 就这个家伙嘛，这个没有 pole 嘛，这个没有 pole 的话，你取规一点的也不会有 pole 嘛，所以这个它不会给你任何的 vortex， 所以它只会有这个，所以说这个是 w， 然后你再乘以一个 gamma， 这个是 log， 好，那。那它就会形成一个，到底是顺时针还是逆时针在转？反正同理，它这边是伽马的话，你就这边要去逆时针转，所以是负伽马，那你就可以得到一个。那现在这个米尔内通普森定理就是用了同样的思想，在现在你把它改成这个，你现在你的电磁学里面有一个是镜像法，对，要变成负 Q， prime， 然后就是正大 Q。好，那你现在就要放一个同样大小的，你才能保持这个在圆上面的边界条件。那其中一个方法是，你就把左边那个东西，左边这个问题做一个保角变换。那这个时候做一个反演，那这个时候这个平面就变成什么？变成球吗？平面会变成球，对吧？反演来说，直线会通过无限原理，所以直线会被 map 到圆心，然后因为它都在外面，所以最后 map 就会跑到里面。然后切的那个呢，会保持在这个点会保持不动，所以它会变成这个，会刚好通过一点圆心。然后呢，进去的话，它有些在里面，有些在外面，所以你经过反眼之后，也会有些在里面，有些在外面。那经过无限圆点的都会跑到圆心，然后呢，在上面的还会跑到上面，所以它会变成一个像这样的东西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可以把已经解开这个问题或者这个问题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做一个反眼。做一个反演变成这个问题，那我们先用普通的方法做一次这个问题。那这个问题要怎么做呢？假装这个是半径是 a， 然后这个距离圆心的距离是大 r 好了。那在新的要放哪里？新的要放 r 平方除以 a。a 平方除以 r。对 ，a。你这个音次要这样才对啊，对不对？ r 平方除以 a， 对啊。对啊，可是不是反演啊，你不会在里面啊。r 平方除以 a， 太奇怪了。你那个这个越远是不是它就越接近圆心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要长这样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 argue 这件事情。这个东西，我发现我每次去看都会忘记，然后其实它是一个非常简单的。你的答案对的吗？你的 a 是什么？A 是半径，半径，这个球的半径。小 R 是什么？小 R 是新的另外一颗电荷的，另外一颗电荷的那个位置。然后这边是大 Q。距离圆心的位置吗？距离圆心的，对，距离圆心的位置。然后这个也是距离圆心的位置，大 R 也是距离圆心的位置。那小 R 跟大 R， 这样应该是小 R 等于大 R 平方除以 A 吧？小 R 等于 A 平方除以大 R。哦 ，A 平方除以大。反过来说，两个都是一样。那我们现在要证这件事情，如果你忘记了，我就证给你看。那现在呢？首先它的 potential 一样嘛，所以是这样，前面是乘以大 Q 嘛，然后也四拍，
四拍我们就不要了，所以就只剩下假装我们的现在的位置是 x 好了，这样可以吗 ？x， 然后 vector 的方向就是 x 是我们的位置，就是距离。我有小 r 就好了。小 r 是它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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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然后再乘以小 r， 哎，大 r， 在那个就是这个镜像这个方向，就是大 r 和小 r 这两个共享的那个轴上面的方向，这个。我在写可以吗？然后 Q 写在这里，然后同理剪掉，应该是小啊，然后左边是一模一样的。那现在的 trick 是什么呢？现在的 trick 是我们要把一个是长，另外一个就是短，所以假设这个很远好了，假设大 X 很远，这个是长，然后这个就是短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这个和这个哪个比较长，哪个比较短？我记得你要放个，不然我想到，你要放个圆的话，我就在你的边边。我是觉得你先不要，我的实验还没做完，你先不要改造我的那个。对，我觉得你千万别改。你先不要改造我的。我们就把其中一个移出来，把 x 或者 r 移出来，它这边有 r 嘛，所以你到时候要形成一个交叉的形式，所以我们来想想要怎么做，要把。首先，这个小 r 应该会跟我们从答案猜结果，小 r 会等于大 r 除以 a 平方除以大 r。哦，对，我们没有用到边界条件。Hello， 还在吗？哦，还在。我们还没有用到边界条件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边界条件是什么？是。在那个 a 的，就是在大 a 的小 a 的时候 ，x 等于 a 的时候，这个小 x 等于 a 的时候，所以我们要把小 x 全部改成 a。哦，在其他地方不用是零没关系。对，这样。好，那现在怎么做？现在有一个非常朴素的思想，就是假装有两个向量，这是任意的两个向量。哦，那它加了一个 theta， 这样你把它做一个 map， 变成两个长度交换，方向一样的话，那它们。这个相差的这个会是一样的长度，这个，是一个非常朴素的思想，可以吗？假装这是 x hat 乘以 x， 然后这边是 y hat 乘以 y， 然后你把 x 和 y 都交换，就是把它们长度交换，那它们相减之后，这个向量的长度会是一样的，因为完全由余弦定理来决定，这是一个非常朴素的思想。那既然决定了这个思想呢，我们就可以解出这个镜像法。那这个镜像法要怎么做？就是我们现在先决定要把谁什么东西提出来了，所以你现在就把 a 提出来，对 a 提出来 ，a， 然后再 r 除以 a，然后同理你这个也要提出来，那所以它会等于，现在把 r 提出来吗？我们要各提出来一个啦，所以应该就把 r 提出来好了。好，把 r 提出来，那这边就会变成一，然后这边就变成 a 除以 r， 然后你会发现跟我们一模一样。假装这个长度等于这个长度的话，那它是不是就跟我们上面的讲的这个朴素的思想是一模一样的？我现在红框起来了，你听得懂吗？这我知道余弦定理，可是你底下 r 除以 q 跟小 a 除以 q 跟小 r 除以 q 这两个家伙，所以说这个家伙就要等于这个家伙。我知道，因为你是把它的长度交换，那长度是一嘛？大 q 除以 a， 你说为什么大 q？ 对，所以大 q 你要补一些东西啊？所以说你 a 要移到楼上去 ，r 也要楼上去，然后如果上面等于。上面一样，下面也一样的话，那两个都是一样的。对啊，可是为什么？为什么上面要等下面跟上面要等于上面，下面等于下面？因为要在边界的地方取值为零。上面等于，因为凑出来。因为我们这样凑的话，他们可以两个都是乘二啊，就是这个对啊，可是如果你这个就是左边的底下等于右边的底下两倍。左边的上面等于右边上面两倍，那这样还是对啊？那你为什么没有二？
你说只要这个层这个层还是二会消掉，所以那你这样也没办法说服我，我觉得不太对。应该说如果你解出来可以得到一个 unique 解的话，它就是一个唯一解，因为你有唯一性定律。你这个你这个有点那个哎、欸，你这个方法有点，我觉得是那个事后诸葛吧。可是 Jackson 就是这样打，而且我看了半天才知道他想的是。没有，这个我有看过正常刀法，这个我看过正常刀法，什么正常刀法？用暴力倒啊，这有啊。哦，暴力倒，我想想，我思考一下，好像有在 Griffiths 的习题里面有一个暴力法。一定有这有暴力倒、嗯，这我看过暴力倒哦。好，我们不要用暴力，我们拒绝暴力，我们爱与和平。好，那现在这个都合理嘛？所以说你现在就可以知道说，你小娃就是大，你这个是事后诸葛，好不好？这哪里合理？哦，我只在乎速度啊，这样可以吧？这个会等于这个，所以你把 Q 除以小 a 就会等于大 Q， 然后乘以大 R， 然后再除以两个小 r， 两个小 a， 这样。然后再把 a 除过去，所以只剩一个小 a， 这样可以吗？所以大 Q 跟小 Q 的关系就是这样。然后当然大 Q 趋近于0的时候，小 Q 要趋近于零。当大 Q 当 a 很大的时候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会发生你那个整颗球那个小小的电荷根本就对它没有影响，所以大 a 会把那个两颗的电荷的影响都消掉。哦，有没有超合理？这样我们就得到镜像法。那同理，你可以试试看去把那个 vortex 也做一样的事情， vortex 也做一样的事情，就是你一样也可以用镜像法、哦、但是你要用我们刚才那个方法去弄镜像法就比较困难一点。那所以说我认为比较好的方法就是你一样要做一个反眼，把这一条线变成一个圆，那反眼的中心要在哪里？假装你伽马是在这里，那你的反眼中心要在哪里？繁衍东西，要在距离是 r 分之一的地方，对吧？距离是 r 分之一，你要把这个东西变成一个球嘛？对啊。对，我们要解的是什么？我们要解的是这个嘛？没有伽马，对不对？我们要解的是你要怎么把这个问题变成这个问题？对，这边是小 L 好了，这边是 L 一好了，好，那你要怎么把这个问题变成这个问题？你想一下，你那半径就是 L 分之一嘛，不是吗？半径是，就是那个半径是你决定的，半径、哦、半径是你决定的。那我知道那个距离啦，就是圆心到那个伽马距离就 L 分之一嘛，是不是？还是圆心到伽马的距离？哦，不是啊，不对，是哦，怎么讲？要计算之后才知道了，因为我算过，你那个、要计算之后才知道，反正你就是把这个变成一个圆，然后这个时候。怎么说，你先以这个圆这个地方、哦、你就随便做一个反眼好了，然后你现在反眼之后，你希望怎么说，你希望反眼之后的圆它应该，然后这是你的反眼圆，那你切触了这个平面它就会跑到哪里？跑到那个正中心嘛，你这边切到一个点，所以它会保持不变，然后无限圆点会跑到零，所以它会变这样、哦、所以说假设你的那个这个地方是反眼中心，然后这是你黑色是反眼之后的圆，然后你想要解的是这一段的长度是多少，所以这一段的长度是假装就是它的半径是 L2， 所以这一段的长度就是 L1 加 L2， 这样可以吗？这一段的长度就是这一段的长度，它就是 L1 加 L2， L1 加 L2， 对吧？嗯，然后你接下来就把那个，那你现在这那现在这个这个半径是多少？是2 L 2嘛？对啊，2 L 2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合起来是这边也是 L 2，所以合起来总共距离那个圆心要设在你那个伽马往下 L 1加2 L 2的地方。然后我猜想了，然后你接下来你就可以把这个东西做反衍。那反眼之后会距离下面，距离这个红色球的圆心多远的地方，会变成导数嘛？所以红色球是2 L 2，所以就变成4 L 2平方，然后再除以你的红色球的圆心到伽马的距离，所以是 L 1加2 L 2。
哦，这个是你新的另外一个镜像的那个 pole 要在这里的位置。至于 gamma 是什么，我一时想不到。但是，诶，如果照这样想的话，因为你看嘛，你这个东西它那个 q 经过 map 之后，它也会变嘛，所以说你这个 gamma 会变成 gamma prime。那至于是什么，我虽然没有想到，但是你直接把这个 field 哦，你不要管那个 gamma 是什么，你直接把这个算出来的 field 直接做一个反应，就跑到这里，就可以得到你之前得到的一个球。那更快的方法是什么？直接用这个 Milne Thomson theorem 这个东西，你原本没有球的 potential 是什么 ？constant 嘛，对不对？就是那个平的，都平的。所以就是你要怎么选你的 complete potential？原本没有球的时候，你要怎么选你的 complete potential？ 就是你要微分之后，其实我根本听这个会，是啊，我有点太乱了，我有点对不对？不是啊，你刚刚扯这个，你刚刚不是刚那个还没结束啊？这个刚刚这个我已经算出来它在哪里了。这样子，我就是你要以哪一个球去做原型了？那就变成这一段，然后你就可以用这个方法直接的得到。不然你跟我讲这在输在哪里，我再看一次，我等下自己再看啊。这没有，这我自己想的、啊，这你自己想的，很小啦。对啊，好了。我自己想的哦，你自己想的。苏里有这个定理，苏里有这个定理。你自己想的，啊、他妈你对啊，我自己啊，我自己想的啊，自己想的，很棒。那你现在把这个，那你看一下这个就是那个缅甸汤普森定理。那对啊，然后你就把那个 W A 平方除以 Z， 你先把那个 potential 算出来，原本的 potential。然后再加上 A 平，你把它反衍之后，就得到你会有两个项嘛？一开始的项是你到时候你的 potential 会有两个项，其中一个是 uz 就是你原本的，然后另外一个是你 A 平方除以 z，、然后再做反衍就可以得到 w、所以说你的新的 w 是等于这个。这个东西你可以很容易的 check， 我不知道很不容易，我不确定啊，这个是保角的嘛、然后这个也是保角的，所以。到底会不会在边界的时候是零呢？我想想，总之，这个看起来就是把它先做反衍，就是把那个原本的 potential 每个点做反衍，所以它是保角的。然后你再加一个 bar， 再加一个 bar 的话，它应该就会转90度，然后会在那个所有 radial 方向的地方会跟它消掉，会跟它消掉。你的 potential 就取 bar， 你的 vector 也会转了，所以会跟他差90度，然后就，我这边不计算可能不能知道、反正你就写成这个样子，你就可以立刻得到之前的 potential、然后他就给了一个很好的例子，说我们可以用一个 vortice 跟一个那个层流去把它加起来，然后你就可以去得出呢，到底是 vortice 是代表环量，然后你那个平的那个流它没有贡献任何的环量，所以所有的升力都是来自于 vortice 所贡献的环量、那你自己去看、好，那这个是哪一？这个是 chapter 2 potential flowing slightly viscous flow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因为我本来想讲 Poisson kernel 啦，但是 Poisson kernel 我觉得它要计算的话不用黑板很难算、所以我们下次再讲、好，那今天讲你都听得懂吗？我觉得你自己发明那个听不懂而已，其他应该都懂。自己发明，我就说啊，我回去再看一下就好。我回去就说我用一个大更大的球把那个平面变成一个小球啊。没有，我回去看重播就好。好，那就这样吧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再见。再见。